不是，阳明刚突然，我觉得突破盲肠。原来很多小草会觉得台湾就是台湾省，所以台北当然在台湾里头。里面，哦 ，OK， 那好，阳明，因为可能很多他们没有经历过那个动省、那個。对，没有经过。Oh. 我刚才很讲废省，对，动省，好，动省，怎么样？废省都讲出来。对，好，那如果这样的话，阳明有注意到几件事。第一个，对，当这些条文不断被丢出来的时候，我们势必要讨论嘛。但你这个讨论，时间就是这么多，对，所以某种程度目的对民众党或对黄珊珊目的是不达到。第一个，第二个，北检最近很密集的提讯，包括柯文哲、沈庆金所有这些，但是你到底要巩固哪一块？金流看起来，那至少我们看不到有什么金流的一些的东西。那你是要巩固土地吗？只是要巩固土地吗？而这所有一些，包括这几天当提讯沈庆金的时候，大家就在讨论到，包括他的身体状况，包括他会不会转污点证人。然后这两天连他当时以前的一些财务全部都拿出来，为什么在这个节骨眼上，所有这些都蹦出来？当然第一个就是说，民众党现在的策略，当然就是能够帮柯文哲辩护的所有的他们手上能够拿出来都要拿出来辩护啦。那即便最后是不管图利起诉还是真的查到金流去做这个所谓的收贿的这个后面，如果真的要去法庭攻防的时候，至少我们有一些题材可以提供给未来他去法庭攻防。OK， 这第一个啦，就是说这个孟宏成，我同意刚刚这个义山说他是在跟支持者对话。那当然你说现在这种网络的这个攻防，就像苏培说的，确实很多他们就是一套。今天上面交办了，一套我们就去这个到处洗，可是其实那个意义不大，那个其实我必须讲那个沟通效果是没有的，因为那个就是信者恒信的东西。好，那当然这一块是这个叫攻防策略，可是讲到现在的检调，对啊，当然就是我全都要啊，小孩子才选择啊，是，我是图利跟收贿我都要办，这很明显啦，只是说像现在他等于说因为金流的部分没有看，感觉起来还待突破了。待突破的话，那就要怎么样呢？盘古开天开始算。我要把你这个集团有没有什么这个什么什么经营有困难？你比如说这个案子金华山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运作？你为什么要把它？明明不符合都更的规范啊，你为什么要把它拆掉？是因为金华城它的经营不佳，这个大家都很清楚。那其实很早以前就一直有传出他想要把它拆掉，然后改成商办或干嘛的，这个大概十几年前就有了，只是说呢，那个时候就开始炒容积率嘛，就是为了那个392，因为如果我现在拆掉不美和啦，对对沈庆金来讲，这个是当然这个叫历史。好，所以这个时候，当昨天周刊去报道的那个所谓的沈庆金的所谓黑历史啊，债务的黑历史60亿从60亿，那时候他们查封的标的是陶朱隐园的那块地呀、那不得了，那就没有陶朱隐园，现在大家就拍不到那个什么恐龙的照片啊，对，什么信义区什么包围那个101啊，对，那个画面就没有啦，对不对？所以第一个那个姚慧珍，这个我们同业资深的前辈讲前辈他们，我们美女前辈，对，前辈他可以接受。对，好，他就整理了一下这个时间序，他的结论是说，第一个没有柯文哲、沈庆金的微信集团恐怕就会破产。这第一个，他的脉络就是说，因为从这些债务到同样的把那个陶朱隐园当初从亚太会馆这个左手卖右手这个套路用在了金华城这个上面，然后再让自己的子公司，当时是有买家的刘标到最后是有买家，300亿新富花愿意买可是很抱歉，我们自己人要了，那当然就开始玩这个所谓银行贷款的问题，就是用透过这种银行的连带把旧的债务，这个就是新债还旧债嘛，然后两边这样子一直玩，再玩财务杠杆，好，这个是这一块，他是说这一块，所以最后。要让这个东西赚钱的话，必须要靠容积的增加，才有这一次金华城案的这个后续的所谓的澄清便当会啦。2020年开始，好，这一块是这个姚慧珍这个他整理出来第一块的，就是说没有柯文哲这个所谓的沈庆金，恐怕这个微金集团就出事了。另外一块我觉得比较有趣啦，他等于是帮检方讲。为什么柯文哲有图利，还不只是那个容积增加，还有一块他提醒大家要注意的是说，就是在鼎越开发这个公司，他买了，他把这个标下，把金华城标下来之后，因为他是一个资本额1亿的公司啊，你只有1亿，那你要怎么办？想办法申请。连
威金集团卖家的这个下面的这个中石化都去拿高雄的土地去抵押钱来注资你，嗯，去帮买家股，因为你大家是一家人嘛，哦，我们大家就我还给你130亿，让你去付投机款，嗯，好，就是你标下来之后，你投机款是股东是卖家出的，然后呢，你再拿金华城这个案子再去做连带的时候，公股银行不敢参与，因为这个感觉起来就有这个风险嘛，嗯，可是呢，哎。一般民营银行最后是九家行库了，包括星光，星光人寿是最大，哦，他们超过一半，本来他希望贷350多亿，最后只有贷到149亿，嗯，那星光人寿、星光银行就占了75亿，等于是他最大的这个债主，哦，那可是呢，这个案子鼎越最大的一个猫腻，他指出来就是我们讲那个什么物质的那一份合约啊，11月6号还是十月六号，2022年那个时候，嗯，那时候。那份合约里面有一个东西，嗯，刚刚讲了很多那个龙奖，对不对？对，龙奖有履约保证金，履约保证金什么韧性城市、智慧城市、宜居城市三项加起来87.7亿的履约保证金，一般来讲，我们写合约的时候就会要你支付履约保证了嘛，当然，对不对？对啊，好，那一份合约里面说，等到取得使用执照前缴纳即可，嗯。这个工程啊，预定是2026年完工，也就是他完工后去申请使用执照那个时间点，你再付支付履约保证就好了。而且呢，是使用执照拿到之后2年内，你再完成这个合约就好了。嗯，我就不会没收。所以这87.7亿，如果是2022年就要把它交给台北市政府的话，那对那利息差多少？哎，这个哇，这个差很多啊，七点七，如果2年前就要给推到2年后，你告诉我那利息差多少？我讲这大概3年到4年的这个所谓的延后啊，对啊，哦，恐怕最后可能只知道超这个绝对上亿的了，这个利息绝对上亿。当然了，哎，那我只能说，所以这一块可能就会让检方抓到一个新的图利的点，就是连合约的不只是龙奖的设计，连合约的里面的一些细节都会有让。这个金华城或者鼎越公司有所谓更好的待遇，嗯，我想这一块可能后续检调也都会陆续来查。OK， 杨明刚刚讲的是包括许淑华议员呢，在那个合约里面大概也有提出来，就是框起来的，就刚刚讲拿到使用执照2年以后，然后你再需要付相关的一些什么，那对，当然有很多人就回头想，那为什么我不可以？那我也希望2年以后，对不对？这样比较好嘛，对不对？大家都想嘛，对不对？你姓金吗？你不姓金嘛，对不对？你也不叫金华城嘛，是不是？所以你没有办法用这个。还是我就讲，所有的合约如果要破这个的话，其实也很简单，就拿其他的案子，拿出来，这8年里面有没有其他的案子可以比，一样可以比照。我每次都讲，我很持平的说，要破这些太容易了，包括速审速决，所有那些曾经批过的，这8年里面再拿另外一个案子来看，有没有批过速审速决，有没有批过怎么做都好，快就好。OK。因为如果不是，大家难免会打上问号。如果是只有他可以在2年，哎，各位，80几亿，你真的去算那个利息给我看，前后差多少？那个资金的调度，一文钱逼死英雄汉，在建筑业比比皆是。所以这些真的是有差。好，那真的是图利全民，大家都可以这样干，还是只有这一个案子会被中间有一些的猫腻？可是你如果真的看到所有这些，所以苏北刚就讲。这些大家都想要吧，不是 吗？最近大家包括看合约、看所有这些，都是希望能够找到以后大家都比照办理的，不就这样？这个呢，许淑华所公布的这个协议书呢，其实它就是龙奖啊，龙基奖励我们给了金华城20%，然后他要做的这一些事情，他必须要回馈的东西，他必须要在协议书里面全部都载明。但就如刚刚这个主持人所说的，如果其他的案子都是这样子，都是所谓的拿到执照之后，然后的几年，然后你要缴保证金，那就没有问题。所以这个都发局应该要去说明清楚。但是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是，协议书就绝对不可能了。为什么？因为协议书在台北市政府给金华城20%龙奖的时候，就载明了你要跟我签协议书，而且这个协议书要在什么时候签？要在拿到建筑执照之前就要签。哦，这就很明确了。好，就是说协议这里面的内容，什么时候要缴保证金这一件东西，你只要跟其他的案子一样都可以，但是在签协议书这一件事情，就要在建造之前。那昨天讲的嘛，建造这个他们签协议书的时间是签在11月6号嘛，但使用执照拿到的是10月18，大家就讲说怎么可能是10月18？对，
建造拿到十月十八嘛，因为十月十九柯文哲去动土嘛，所以为什么在建造拿到之后才签这个协议？他们说物质，而且物质一次物质协议书的两个地方，封面跟封底全部物质。我要想说哪一个案子可以物质？我想象不到，因为这是这么严重的一件事情，这么严肃的一件事情，应该是要很多人都看过。就我所知道，这个案子应该是签到局长去，然后承办同仁们看到，科长没，股长没看到，科长没看到，总工没看到，局长没看到，全部的人通通没看到，怎么有这个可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再给大家看哦，大家知道吗？建造核发日期是发出去那个书的那个日期，但是核准日期是什么时候？是9月29号。金华城的建筑执照核准的日期是9月29号，9月29号核准，所以不论这个协议书是10月6号签，或者是11月6号签，你建筑执照都已经核准了嘛？那我们现在就在问嘛，你建筑执照核准了，如果人家不跟你签协议书，那你不是白搭？你20%送给人家之后，所有的协议他还可以不算账。对不对？那你现在跟我讲说，哦，你就是错的嘛，我们8月就送啦，我们10月6号就已经签了嘛，不是这样子的啦，不是这个媒体报道的所说的这个样子。我真的觉得这个讲法是得了便宜还卖乖啦，真的。而且这一件事情是谁出来讲？是鼎越，鼎越出来讲说没这回事啦，我们8月就送了啦，我们10月6号就签了啦，那你怎么不讲说我9月29号就核准你了？那个完全得了便宜还卖乖啊！所以这个鼎越这个公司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骄傲。我真的认为哦，就是说很多的厂商在遇到这些事情后，嘴巴点点就没事了。可是你看他们到这个时间都还要出来站哦。那我要讲说为什么鼎越可以这样子，因为他就有一个很厉害的靠山啊，从这个争取容积开始哦，然后到一路连签协约都有一个特别的。待遇，吼，人家应该都要先签好才拿到建筑执照，他可以不用，他可以一路超车，一路开绿灯，然后建筑执照拿到的隔一天，市长还去帮忙动土，而且动土的那一天，包含所有连带银行全部都到，所有的高官财团全部都到位，代表他八股真的非常硬嘛。那我们要看哦，鼎越刚刚讲的，鼎越他的前身是什么？他叫做陶珠建设，陶珠建设就是盖陶珠影园的那一个公司，他的前董事长朱雅虎接的前董事长就是沈庆金，沈庆金是交给了这个朱雅虎，然后交给他，然后顺便改名叫鼎越，然后那时候再由鼎越在2019年9月的时候，在金华城标售的时候去把金华城标起来。标起来之后就很简单嘛，左手卖右手，吼，他就可以拿着这个买卖的契约去做了贷款，去做了连贷嘛。但你知道他最特别的是什么呢？他在买的时候，这一块地的容积率是多少？560。他卖完给鼎越的时候，他的容积率变多少？他在2020年10月的时候，他的容积就变成840。所以他的整个容积就变高了，他可以贷款的金额就又变高了，哎。所以这是你知道吗？所以难怪现在就是说，检察官也要去调查沈庆金在这个整个买卖案里面到底有没有背信，因为你明明知道我在争取更多的容积，可是你提前就把它卖掉，你是不是让金华城原本持有的地主权益受损？我明明就已经知道我在争取更高的840%的容积哦，可是我在2019年9月就把它卖掉。但2021年11月我就核准了840%的容积，我本来卖的价金可能可以更高哦，所以我觉得现在这包含姚慧珍、慧珍姐所点出的这一件事情，我觉得都是接下来在这个案子里面会被办，除了图利罪、除了收贿罪，另外我觉得沈庆金最重要要面对的事情，他在这里面的背信其实是非常严重的。